锵锵三人行，大家好，园子。哎，你说你这么漂亮，老叫你园子干什么？哎，那没有，那个、大家都这么叫我。他那个名字现在值钱呢，你知道？啊？为什么？这工商银行嘛，就陈方圆。哦。哎，徐老师，现在工商银行全世界第三位的大行。哎呦天哪，真是仅次于花旗银行、美国银行，超过汇丰。嗯，对，哦，不得了，就你的名字注册了没有？哦，没有。哎，对对对，成对，而且呢还是一个做人的高境界。我老师从小就很早以前就跟我们说，一个人要内方外圆，内方外圆，外方内圆呢，就是表面上很有锋芒，其实是混混的。嗯，对，内方外圆就是说有主见，但是平常又很周到。对，留给我的印象是这个有规矩。没有，这咱们这个社会现在最缺乏规矩嘛，所以特别需要成方圆。嗯，没有规矩不成方圆，对对吧？对对，咱们俩测字先上节目嘛。不过我看见你啊，是想起好多当年的歌。你看最近他们有人给我一材料，这个歌，你看这个歌词啊，你唱出来，就人们就会误会。嗯，你记不记得《龙的传人》？嗯，是吧？永永远远的擦亮眼，无论如何也听不懂，总听成呢永永远远的差两年啊，差两年、还有什么孟庭苇，你什么你究竟有几个好妹妹，都给听成什么呢？为何每个妹妹都嫁给人类，都实际上都每个妹妹都嫁给眼泪。哎，现在这个唱歌还有一个是叫什么？让我一次爱个狗，让我一次爱个狗。对对对对，还有一个歌叫那个那个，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对，然后改成让就是和你一起卖卖电脑。卖卖电脑。还有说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就是看着你慢慢变老。我有个问题一直想问你，这两次做节目都没赶上问。嗯，就以你这个流行歌曲的歌手的角度看，你觉得超女唱的怎么样？就从唱的角度来讲，超女有唱的不错的。嗯，有唱的相当不错的。嗯，但是她这个最后选出来的呢，不见得是可能是最好的，不见得是唱的最好的。对对，她有方方面面的因素。比方说她是不是一个可塑之才。嗯，就是说到她的外形，没错。还有一些她很多很多因素吧。至于她内部是怎么样的一个规矩，我不知道。现在很多歌手她唱，比方她出名，她然后慢慢她要唱很多年，对，一步步前进，对不对？宋祖英啊，什么，嗯，很多这样的片子。嗯，他们现在一下子看到有些女孩子，就是说。就好像三步一下子跳到，我知道我知道，广告可能已经比他们还高了。这个那唱歌界，比如音乐学院这些老师，他们是怎么想的？这个你要问音乐学院，甭问音乐学院老师了，你就问我，我都会觉得，我现在就是像这种现象呢，我理解它是一种商业的包装的需要，是商业需要，已经是那种观念，是一种塑造艺术家的那种标准。现在就是说你能给我赚一年钱，能赚三年钱，我唱片公司能赚钱了，从你身上就够了。你是我包装出来的一个产品，是我流水线上的一个产品。现在对，这谁推销啊？这就个人推销。你看这个什么《红楼梦》选秀，这个每，你别看它是五花八门。他也推销啊。嗯，你还说唱歌，哪还唱歌？那里边那个诗朗诵的，你甭说唱歌，就朗诵一诗，说你来了朗诵一诗吧，你一听，轻轻的我走了，正如我轻轻的奶，飞一飞手，不带走一片云柴，都是这路子的，你知道吗？最近你知道有一个《红楼梦》什么版，什么好像什么的开新闻发布会，他能把几个人，那是火呀，把张玉，把芙蓉姐姐。全请到一块儿，还一邓建国，真的黄头发，而且呢，真的他们都来了，都来了，闹别扭了。人家那个芙蓉姐姐感觉啊，还看不上张玉，哦，说我讨厌那种靠脱衣服成名的人，我是纯洁的芙蓉姐姐，走了，挺逗的啊。现在反正那个香港报纸就登了很大一版，就是说超女啊到香港去开演唱会，迷不住港，结果呢只有一半的人。位置，而且这一半的人呢，九成是内地去的。嗯，就是说，也许这种红星啊，他一离开一个时空哈，他就会变成我不知道他们这个报道是什么意思。再有这种选秀节目，它好看在它的过程，真选出来个一二三了吧？嗯，也就这种体会不到。对，就是说那些玉米啊什么，他们在过程当中投入了，在过程当中这几个月，那简直是极度的亢奋呐，那简直像过节一样，从海选看热闹出洋相。到真正选出来他心仪的歌手，然后他去给他拉票捧他，最后这个人成了出来了，哎呦那叫激动啊，他过程在这当中他自己得到了很多的愉悦。嗯，真选出来了的是怎么样无所谓了。
对，他就当过那个评委嘛。嗯嗯，说是还有的那个选手拿着刀冲着英达呢，是吧？真的，那个是那个什么，我看到报纸《红楼梦》选秀、嗯，也是海选的时候，有一个男选手说，比划完了半天，最后他可能是待定的那边，并没有说让他入选。嗯，他拿着一刀，意思就是说。你让不让我进？你让不让我进？你说，我就在想象那时候那几个评委。英男就是说，《红楼梦》不行，《水浒》吧。直接演张飞吧。所以你知道，最近不是有人研究广播电视节目的，就说是中国真正原创的节目没有一个火的，火的呢都是这个克隆。嗯。外来的这些。外来的。对。我跟你说，我现在发现这个外来的和尚好念经啊，外来的东西啊，有时候会引起一种这个传染性的一种。我早就跟你讲过这个现象，咱们做这个节目哈，嗯嗯，你比如说最近看一出电视剧叫越狱，嗯，不看疯了吗？你还好意思说？怎么了？你哪儿来的片子？我的美国朋友给我正版的这个节目。不是这个东西，这我说的是什么正版吗？我说我不管这事儿，我说他现在越狱嘛。嗯，这个看疯了之后，你知道吗？人心会感应很多事情。嗯，你没觉得最近这网上突然间出现很多越狱的新闻？就是，这是一个现象，点击率很高的一个词儿，就夸一下，真的越狱出现了。而且这里边啊，你看我做这个法治新闻，我觉得在中国做法治新闻有一个特点，好多新闻呢，它是旧闻，但是呢，又是新闻。嗯，因为呢是刚刚告诉你，你比如最近说一月几号，说哎呀，福建发生了一起非常严重的这个越狱，很传奇的。后来我一看日期呢，是2006年5月发生的。我说那为什么现在才当新闻出来了？哦，原来说明天呢要给有功人员开表彰大会，所以这越狱，哎，这事儿挺有意思。女的，要不说这女人呢，前一阵儿有先是女的跑监狱里，把那个双规的，把双规的，啊，跑一宾馆里边把那个双规的那个参观。给解救出去了，解走了。哇，这回福建这么仗义啊！啊，这回福建的这个也是女友刘丹丹啊，你知道到什么程度？就是说，这个飞车推撞啊，就是在监狱里俩判无期徒刑的，其中一个前女友来探监，有一个警察看着他们，就是你们见面，结果再发现这警察一具尸体，就是杀死了这个警察。哦，当时这仨人，哦，杀死这警察，这警察开着私家车上班来的呀，可能就把这车钥匙拿了。开着这个警察的车冲出了监狱。好家伙，这个公安封路啊，这够就是把双规的那个贪官给抢出去。不是，这又是另外一个，这是那一出了。我说的是这一出，福建2006年5月这一出。最后怎么逮着的？把高速公路都封上，这车就往前开，结果呢就发现警车跟他并排啊，这车居然敢冲撞警车，咣就撞这个警车，疯了，那是急了眼了。最后逮着了，一开车门就这个女的。哦，原来那俩男的呀，这没良心的，哦，跳下车了。哦，这俩男的跑到什么隧道，就跑到路面附近，车里就剩这个女人在开着车。哦，等于引着警车在追。哦，不爱红装爱武装，厉害，引火烧身。最后我公安机关英明神武嘛，一个擒拿呱呱把这俩犯人全给抓回来了。所以要表彰有功人员。所以我就说这个越狱啊，最近那这个园子也看一个越狱的事。对，我是看到另外一个在湖南永州一个监狱，是两个人呢，这个也是属于那种就是可能策划已久。嗯，然后他一个屋里大概有14个人，那几个人都没发现，在睡觉的时候，他们把窗户上一个小的那个铁栏杆给锯开，跑出去。对，也是在半夜的时候。后来这两个人呢，还真就越狱成功了。成功了呢，有一个人在回家的火车上被抓住了，还有一个人呢继续犯案。这个把行凶杀人，嗯，然后后来说他又偷了一些钱啊什么，准备租房子的时候被警察给捉拿归案了，又给。你这挪威有一个越狱的，人家根本就不用你这个还锯开那个铁窗，嗯，人家什么浑身抹油，给警察说我要油可以吧？好像油浑身抹上油，钻出去了，给蹭出去了，
还有这样越狱？哎呦，那也得这个空间足够大呀。因为我们那会儿拍电视剧啊，去监狱里拍过戏。哦。哎，有一场戏是在监狱里面拍，那个很，我就觉得真是壁垒森严啊。那个栏杆啊，很多道门呐、啊，都是那种铁的。我还看到他们犯人出去放风啊什么的。我说这时候他要策划一个越狱什么的，当时我还想挺危险的。有的时候。我去过一个重刑犯监狱，我就觉得所有的犯人见到这个管教这个干部哈。当然是敬礼啊哈，但是都是隔着挺远的距离，比如手里拿着这个铁锹都放下。后来我就问他们，我说你干警啊，我说为什么他见你要把这放下？他说发生过那样的事儿，拿着锄头咣就把这个狱警给砸了。其实当我们回顾历史的时候，看一个几百年前的历史的时候，留下来的就是看三样东西，一是皇宫，二是教堂，三是监狱。你去威尼斯啊，大家主要就是看当时的里边那些监狱，嗯，看的那个，就是说一个政，你仔细想想，这就是一个政权呐、啊，嗯，这就是一个王国，一个政府啊。我看过世界上最残酷的一个监狱，在哪里？在旧金山的市中心的对面一个岛上，拍过电影《石破天惊》的 Rock 啊，那个监狱啊，它现在博物馆开放，曾经是美国号称无法越狱的一个最。好，它的设备很好，进去单人间，嗯，有床，有洗手间。我当时还在想，我这监狱设备这么好啊，这跟我们以前大学宿舍还好一点。为什么说它最残酷呢？它那个窗口啊，就正对着旧金山的downtown市中心，晚上歌舞升平，声音全听得见。那同性恋的大麻之都啊，夜气腾腾啊，这里边靠窗看景的全是无期徒刑的。天哪！哎呦，所以说，鲁迅不是以前讲过，说开了窗走不出去，不是更惨吗？我看那个监狱就知道是这么回事。哎、所以这是世界上最残酷的监狱。我人民监狱应该请你去当顾问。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我有一次看国家地理频道，嗯，真有那聪明的，就说这个人呢，多次成功越狱。我看就跟越狱电视剧一样，他多次成功越狱，多次成功，每一次的招都不一样。这警察气死了，这就是下次逮着他，还是他又下次逮着他又越狱了。你知道他能越到一什么程度呢？就是说，突然发现说的我得艾滋病了，嗯，艾滋病人，于是呢，就谁都不敢碰他了。不是因为他得艾滋病，就得把他转到专门的治疗艾滋病的那种医院，但那种医院管制就松了。过不多久呢，那个医院有一个电话打到这个监狱，说这个人死了，从此没了。但是几年之后这个人又出来作案。原来是怎么着呢？他你知道，就是病人体检，他只有一个好像是两分钟的时间，他可以要求去查阅我的体检的记录。然后警察一个不注意，他就这一两分钟的时间，他把他的体检记录给改了。得了艾滋病。然后呢，那个电话是谁打的？就是他自己打的。哦，这样你说惊吗？原来看过一个电影叫《肖申克的救赎》，是斯蒂芬金那个小说改的。他说到一个人，就是他也是被冤枉入狱的，然后他就策划怎么去越狱，怎么怎么样。他这个越狱的计划长达十年，他就在墙上挖洞，每天挖一点，每天挖一点，通过一些外围把一些什么斧子什么凿子能弄到监狱里边。每天挖的那个土怎么办呢？他就放到兜里，放风的时候就悄悄地撒在地上，要不然他那个洞越挖越大，他土就没有地方放了。然后洞上面呢，然后就贴一张大那个性感明星的一张照片。嗯，就这样就挖了十年，最终越狱成功。那真跟那个越狱电视剧里一样。是哦，你讲的那个电视剧啊，我没看过那个电视剧，不过我知道最近美国有两个很重要的电影马上要出来，就是Spielberg 跟Clint Eastwood。Clint Eastwood 这个人，我现在越来越佩服他了。怎么呢？这个老头，你看见他以前演电影《铁汉》，我觉得还可以。后来他做导演，偏偏都是那么有力量，《百万宝贝》，你看。对。你想都想象不到一个拳击的故事来拍一个安乐死的这么一个主题。这次他拍了个两部曲，讲的就是美军跟日军作战最残酷的那个硫磺岛战役。可是他妙在里面，他分两部拍，一部呢叫做《父辈的旗帜》，是拍美国兵的，就是美国的战旗，他们子女父辈的旗帜。另外一个呢是硫磺岛的来信，
是拍那个守卫的那个日军的最高指挥官，那个指挥官呢被是战犯了，他也曾经占领过香港啊什么，但是他是跟山本五十六一样是反战的，是一个非常战略上非常聪明的一个人。嗯，可是他在战争期间，他给他的家里啊写很温情的信，结果呢他们就把这个故事哈拍成两部电影，一部从美军的角度拍，一部用全部用日本人用日语，从日军的角度拍，全部不处理战争题材，全部处理人性问题。我告诉你，香港现在他那个权威的杂志给电影打分啊，嗯，黄金甲是三分，他最高五分哈，黄金甲是三分，新出的铁金刚啊三分半，可是我刚才讲了两部片子四分半，四分半就是以前像辛德拉的名单啊这样的才是四分半。你说这个我突然想起一件事儿来，就是说这个黄金甲呀、啊嗯、我那天有突发奇想，我突觉得啊这个电影啊其实可能张导演啊是当艺术片拍的。嗯，为什么这么说啊，就是说主流商业好莱坞片，就像为什么我讲这个电视剧越狱啊，都说这个编剧太绝了，咱就不说险象环生这种啊，这就不说，他最难的一个地方是什么啊，所有的地方都要政治正确，对对，道德正确，符合主流意识形态，没错，这小伙子越狱应该是不对的呀。嗯嗯，所以我必须要把这个情节设计到他是个好人，他越狱有他不得已的理由，监狱方面也有黑幕，政府方面有黑幕，嗯嗯，就是整个他不，因为对他来讲也是主流啊，要对向社会教化，其实他比咱共产党还重视。阿诺斯瓦茨那个可以杀很多人，但我最后一定要救一个狗，对、哦、没错，所以、这个、美国的观众就看这一招。所以你比如一般好莱坞大片它的这个主题情节是简单的，没有那么复杂，你比如像乱伦，这黄金甲夜宴就乱伦、嗯、我突然想起来啊，这好像是在西方啊，一般文艺片，像西班牙那个什么阿西莫什么什么多瓦，那么一些片子可以去探讨这种伦理宫廷、一种伦理问题可以去探讨。但是你看我们的这么大的一个商业片，但是我们的内核啊实际上是一个这么文艺片的，你明白我说的意思吗、嗯、但是他们认为西方对东方电影的接收有个既定的模式，就是宫廷跟武打，就是宫廷跟武打是他们认为是这西方人喜欢看，所以他的票房保证要靠海外嘛、嗯、他主要不是看你内地的，他那个想好的是在北美卖，所以那个制作的原意跟你想象的不一样。哎，原文你跟这个西方的这个娱乐界应该是有接触啊？没有太多，没有太多、啊。你不是都老去看人演出吗？看演出就作为一个观众看呗。哎，对，这有什么观感？我那时候你说他能去美国一年呢、啊，就专门。就是为了去看演出。Broadway 啊 ，Broadway， 对，我呢，其实也是想给自己一个环境，一个陌生的环境，让自己看看，就是看看人家那种音乐是怎么做的，人家那戏是怎么做的，怎么整个的制作运作那种整个一个模式吧。我觉得收获挺大的，那在那儿待了一年，就是当时所有的在百老汇上演的剧目我基本上看到了，而且我特别有一个感触，就是什么，它分百老汇外百老汇外外百老汇，那么越往外呢，这个就是越这个实验性越强，越前卫，越不好懂，越莫名其妙。但是呢我发现很多主流的导演，这些就是比较商业的这些百老汇上演的这些剧，这些导演都会从这些当中获取很多营养，汲取很多的这种灵感。嗯，对对，嗯，他们有意思的一个现象就是，他电视再发达，电影也不会被抢掉；电影再发达，剧院还是有人去。对，没错，天天啊，你想几十个剧院 ，Opera、Cats， 演多少次啊？多少就是一直就这么演，很多人呢天天还反复去。那中产阶级，美国中产阶级，那票价也不便宜的，一家老少去、啊，六七十美元啊，一家老少去、嗯，你一次就几百美金啊，可是他就可以演好多好多场。他分工很明确，有电视，有电影，然后就有舞台。所以我就想起一句话，奥地利作家托马斯·伯恩哈德说过一句话，说每个人呢、啊、都有他的路，每条路都是正确的。我想现在有50亿人，就有50亿条正确的路。但是人的不幸在于什么呢？他们不想走自己那条路，总想走别的路。在我看来，你就是好好的主持人的路走得挺好，老羡慕人家越狱干什么？越狱，还没进去呢，先想着出来。越狱，要好好学习。咱们去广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你看我研究啊，这个逃犯呢、啊。
他有时候还有一个现象，找女的自首。哦，女记者。你让我看见一个往日新闻，说近日啊，中央人民广播电台神州夜航节目主持人向飞陪第二名在逃犯自首的消息被广泛报道，就已经有俩找这主持人。人们不禁要问，在逃犯为什么偏爱找女记者自首呢？承办了多起自首案件的李凯检察官告诉记者，女记者一般性情温柔，特别是一些主持夜间情感节目的记者，往往靠他们磁石般的声音和对事情的独特看法吸引听众，正好吻合了这个案犯想倾诉的愿望。哎，有道理，有道理。对，我也看过这个报道，就是有一个，哎，有这个，那都第二个了吧？对，第一个的时候，一个隐藏多年的一个是杀人犯，没不是什么案犯，就跑来跟这个女记者说我要自首。所以我觉得当时我觉得是不是因为这种女性的声音啊比较温柔啊，就是被打动了，被把软化了。这节目播了找程方圆的就多了，哎，你的声音谁能比，啊，没有他这种真说的有道理。比如在夜间夜深人静的时候，然后这个案犯可能会听到收音机啊，会怎么的？他，你知道，我觉得这些在逃犯吧，他心理压力会很大的，这个包袱会跟随他一辈子。如果他不去自首的话，他一定会有一种常人想不到的一种压力。但我跟你说，这是智力，这为什么这还是智力啊？就是要不说言论自由嘛。这检察官还说了，还有主要啊，我找一个记者。为什么现在就一说自首，我找记者，找记者你就报道了，对，报道了领导就重视了，对，你明白吗？万一我中间这个事情就能处理的有些隐情、有些冤情的话，我还可以，我还有机会可以跟大家透出去，这个事情就能够处理的呀。这个掌握了一个媒体。不过我始终觉得，当然最好是不要坐牢了。但是其实坐牢大概是人生的一个很。怎么说，炼狱一个可能会改变很多东西吧。要是不受折磨，你愿不愿意坐一阵牢？我跟你讲，有一种现象，像李敖就有这种现象，叫自囚。我有一阵儿是喜欢的，就是说，比如说关在家里，只饭找人来送饭，对，这我也有，与世隔绝，这不就是自囚吗？独自面对自己。